欢迎回到养生慢聊，我是你们身边的中医师Eco Chin。那最近这个咳嗽的问题很严重啊，10个病人来6、7个有咳嗽的问题耶，你说严重吗？你讲是什么的问题？天气、烟雾、病毒、百日咳啊，百日咳的话也是病毒的一种啊，它会经过人细菌感染会传染的。因为最近比较多这个报道，在这个沙巴啦、沙拉瓦、东马那边已经有爆发很多百日咳了。百日咳很多对象是小孩啦，婴儿、小孩，当然年老的或是年纪比较大的都有。百日咳的话，所谓它的名字百日咳就是咳100天咯，3个月咯。因为我们人体啊，尤其肝细胞啦这些，它要恢复 regenerate 新的细胞出来是100天了。所以你说够力吗？如果想咳100天的话，也就是说，你如果是久咳的话，我们讲成疾啊，疾病的疾，久咳的成疾，然后我们伤气就肺劳损，肺劳损过后啊，我们肺是朝百脉的，把脉吗？肺朝百脉走每一个身体的各个角落去，到最后伤了一身之气，就是中气，一代宗师那个中伤了我们的这个中气，到最后很多其他的问题又出现了哦，就其他的病，人就比较很脆弱。气虚各种问题都出现了啊，那这个咳嗽呢，就肯定要跟他解决的啦，有这个症就要跟他解决啊。很多人去买咳嗽药啊，你要知道啊，我也是有到我的这个病患的这个家里去，我去做触诊的时候啊，去到家里去啊，这个安哥咳嗽啊，安弟跟他讲他咳嗽咳很久啊，女儿买那个咳药水给他喝，喝了他讲好了，1、2天就好了，过后他讲现在还在咳呀，他讲一不吃哦，他又咳回。我们拿那个咳嗽药水来看啊，你要知道啊，我们可以看的这个咳嗽药水啦这些啦，在马来西亚注册一定会有这些卫生部的这个它的好像讲 MAL 啦，各个的这个药都会有的。你看它那个 number 啊，就会有知道它有没有卫生部注册，它的这些药物啊，它里面的成分啊有没有经过这一个批准啦之类的啦，会比较来的安全。那我就拿来 check 咯，改天我专做一个节目来教大家怎样来看了哈，这些卫生部的这些有没有批准之类的，好不好啊？如果觉得好的话，你在下面打一个赞，这样子我们就改次就讲这一类的节目。那我 check 了这个，他的咳药水是没有经过 MAL 批准的。那他问我怎么办？他吃了会好，不吃又不好，这样很简单的。那些没有经过卫生部的这个检测的话，有时你吃可以马上见效的哦，很多可能我不讲100%，很可能里面会有这一个 steroid， 也就是说类固醇，这种中医药行我们都知道了哦，这种叫做可能毒药 poison， 也就是说它有这些成分在里面，没有经过卫生部批准，你用它马上好，不用的话副作用出来或者是没有效果。今天早上的这个报道啊，印度进口的这一个咳药水，卫生部在那边 check 了是没有经过卫生部注册的 ，OK， 所以是说很多的这些没有注册过的这个咳药水进到马来西亚来给大家在用，因为很多咳嗽嘛，在用的话，它会出现什么问题？前1、2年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有警告大家 ，BBC 英国的这个频道也已经 check 出来了印度不是全部啦，印度有很多的这咳嗽药水或者是一些最主要是咳嗽药水了哈，它里面有一个成分2个成分，一个叫做甘二醇，一个叫乙二醇，这2个东西服用下去过后呢，它的副作用就是伤肾，会有这个肾衰竭、恶心、想吐各种副作用啦，已经有许多的小孩，包括老年人，已经出现问题，甚至死亡了，已经有这个先例在那边了。你们可以 check 一些这个网上的资料我是有找到许多这样的资料了哦，在这个网上世界卫生组织所说的。那马来西亚现在有很多这样子的药流入了哦，咳嗽不要乱买这些我们所说的这些咳药水啦，或者是外面随便买一些看到很便宜又很见效，一次马上 OK 的那种你要知道它的副作用是很够力的，这种我们动都不敢动。所以说，如果是说真的咳嗽还是这些怎么办呢？因为我们这个养生慢聊，最主要大家可以给一些意见了哈。那我们当然你问我中草药有没有好像养肺啦、止咳的这个中草药，肯定有的，很多。OK 这样我们最主要找的天然的这个草药咯
还有就是知名的品牌了哦。在市场上一段日子知名，而且是有经过这个卫生部认证，有这个 MAL、KKM 啊，真的是有注册的。如果是马来同胞，你要给它哈捞的啊，类似这样子的一些这个产品了哈。如果你问我咳嗽的话，这个唐元堂的这个清肺排毒茶，唐元堂的这个清肺排毒茶20多种的这个中草药在里面呐。它这个中草药在里面的话，它最主要是帮助肺嘛，百日咳也好，各种咳嗽也好，肯定是肺的气机出现问题。我们中医讲的话是对症辨证论治，这种症呢，包括咳嗽这些是肺的问题，我们调，我们医，我们治 ，OK， 把这些问题解决。咳嗽没有了，肺问题这个肺功能提升上来，问题就解决了。这个清肺排毒茶的话，在这几年啦，尤其 COVID 这段时间的时候啊，帮助肺的问题很多，很多人在 COVID 啦、Long COVID 这些问题啊，都得到改善跟解决这些问题。所以的话咳嗽之类的问题，这个 OK， 你可以各大的这个药行啦都有的啦，你去 KKMart 啊上网买都有啊。但是你要找到正版的唐元堂的清肺排毒茶。如果有什么想要了解更多的，你打 comment 我们 send 那些 link 给你去看了这个最主要就是讲这样的咳嗽，各种原因所造成，不过百日咳跟咳嗽的问题越来越严重，非常多人中。如果你不去搞掂它的话，如果你不去解决的话，记得久咳就成疾然后过后我们就伤气跟我们的这个肺就开始出现这个劳损。肺的劳损不是肺痨，不是 TB 肺的劳损在中医里面，最后就会导致这个气虚，这一身之气中气就会虚。OK， 好大家如果下次还想探讨一些什么样的这个最新的话题了请打在我们的这个 comment 栏里面我们下次跟你一起分享咯。这样我这次就分享到这边，我们下个 video 再见。